亲爱的大朋友们，亲爱的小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好方法课堂，这里是萌萌老师为你们带来的中国地理课。那今天呢，可能大家看到，哎呀，我比较憔悴啊，也没有时间化妆，因为呢，我们正在啊进行第一训练营的夏令营。此时此刻呢，已经是夜里快十一点了，但是呢，我们楼下的小朋友们还在艰苦训练，因为明天他们就要给爸爸妈妈来汇报演出了。那今天在这里呢，我要为大家带来一节课啊，这节课非常的有意思啊，请大家准备好中国地图。这节课的名字呢叫做我们中国的湖泊、森林和盆地。其实呢，说到盆地呢，上次我已经给大家讲过一点，就是我们的四大盆地啊，你们还记得吗？我们中国的四大盆地是，准备好了吗？准备好去哪儿啊？去看一个塔哦，准备好就是准格尔盆地，去看一个塔，塔里木盆地。然后说，这个塔里边有什么呀？有柴火啊，有几根柴火，就是柴达木盆地。到底有几根呢？哦，有四根。那所以呢，这就是我们的四大盆地。注意啊，盆地呢，它一般呢是周围都会有丘陵啊，或者是那种亚丹地貌啊。那么它中间挖下去，正好呢像一个盆一样，这样的地形呢被称作是盆地。那我们中国这四大盆地呢，其中有两大盆地是在新疆，大家可以看到。那么除了这两大盆地以外呢，在我们的新疆维吾尔族自治区呢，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盆地，就是这里吐鲁番盆地。因为我们中国啊，地形最低的地方就是地下有负啊154.31了，这个就在吐鲁番盆地。所以说吐鲁番盆地虽然它不是最大的盆地，但是它是最地势最低的盆地啊。那么这是四大盆地，大家再复习一下。我建议大家呢，像我这样，比如说盆地，我们就用三角形来表示啊，这里就是盆地。好，那么我们来看森林。我们中国的森林呢，其实是非常多的。森林呢，被称作是这个世界上的肺，就我们地球的肺啊，因为森林呢，给我们造了大量的氧气。哎呀，你到那个森林附近去感觉一下啊，真的是味道好极了，全是植物的味道。那么森林呢，在中国有很多，我们的国家森林公园也有很多，大家在网上一搜呢，特别多。比如说我们日照那个海边的森林公园，比如说我们海南那个热带的森林公园，都特别的美。那么当然，我认为中国最大的森林肯定是东北这边了。你们看啊，大兴安岭、小兴安岭和长白山，这个呢形成了东北的大森林啊。但你们有没有发现，它从我这个方向看特别像八一这两个字啊，看八一。哎，前两天刚刚过过八一建军节啊，是我们中国人民解放军建军90周年的纪念。你下次想一想，这些解放军部队，尤其是我们的森警部队，他们呢在这个大兴安岭中保护着我们的森林，所以你一想东北的大森林，就可以想到八一。那么你在这个地图上就很容易找到这个森林啊。我觉得对于我们人类来说非常的重要。其实你看啊，现在我们在很多地方呢，在地下发现了特别特别多的石油啊，还有一些宝藏啊。比如说在我们的中东地区，他们的地下就有了很多的石油，据说在那里的人呢，很多都不用工作。为什么呢？因为挖石油挖出来，那个国家就非常富有了，他们只要往外卖石油就好了。那你们知道这些石油和森林的关系是什么吗？其实这就是地壳不断的变化的一个过程。比如说在几十万年前，甚至上亿年前啊，这个地壳，我们的地球呢在不断的运动，然后这些森林呢有一些时间呢就啪到地底下啊，因为一些地震啊，因为一些地壳运动，然后这些木头就渐渐的变化变化变化，最后呢就变成了煤炭，还可能呢变成一些其他的物质。所以森林对我们人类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啊。我去过最美的森林当然是大兴安岭，以前呢也为大家介绍过，特别期待小朋友们可以去森林公园呢去看一下。那接下来呢，我们今天重点呢要讲一下湖泊。要知道啊，湖泊呢分为很多种，如果我们按咸水和淡水来分呢，主要就是咸水湖和淡水湖了。那么我们中国最大的湖泊，注意啊，听我这道题，
地理课经常考教题，最大的湖泊就是这里。这里呢，就是我们青海啊，青海省它有一个青海湖。青海湖呢，是我们中国最大的这种内陆湖。那么什么叫内陆湖呢？内陆湖就是它最后没有流到海洋里，四周都是陆地的湖，就叫做内陆湖。那么内陆湖呢，一般都是咸水湖，你想都可以想得到，它是光进不出啊。从这些有一些沙漠地带啊，有一些其他地方，因为地质的变化，因为雨水啊，积成了这样的一个湖，但它光在里边蒸发不断的，但它不流出去，这叫内陆湖，四周都是陆地，那么这个水的这个盐分肯定是越来越高，所以这样的湖呢就叫咸水湖。那我们看世界上最大的咸水湖在哪里呀？我们十一呢要带小朋友们去哈萨克斯坦玩啊。那么哈萨克斯坦的西南角就有一个特别美的湖，叫做里海。很多人都认为这是一个海，其实不是，它是一个湖，只不过它是世界上最大的咸水湖。那么我们中国最大的湖，最大的咸水湖就是青海湖，特别大。我在20岁左右的时候曾经去过青海湖，那真叫一望无垠啊。以前呢，我们说过洞庭湖是800里洞庭，洞庭湖我也去过，不过呢，看到这个青海湖，我感觉青海湖好像更辽阔一些。后来查了资料，确实青海湖的面积也要比洞庭湖大多了啊。那么这是咸水湖，也是一个内陆湖。注意，今天呢，关于这个湖呢，我还想讲一个已经干涸了的湖。这个湖呢就在这里，我们新疆维吾尔族自治区的罗布泊。罗布泊呢，过去其实水量是非常多的，但是呢，从上个世纪70年代左右，渐渐就开始干涸了，就最后就一点水都没有了。那么为什么要讲罗布泊啊？因为罗布泊呢，大家一定要找一下它的地图，它被称作是地球之耳，它的那个地形啊，特别像一只耳朵。所以我们从卫星上如果拍一张罗布泊的这个地图啊，你就会发现它是一个耳朵，所以人们称它是地球之耳。那么罗布泊呢，又因为它附近有楼兰古城，再加上呢，很多人进入罗布泊之后呢，出现了各种各样奇怪的事情，所以这里呢，就一直被大家呢传得神乎其神啊。1980年呢，我们著名的中科院的科学家彭加木先生呢，他到罗布泊去考察，但是突然就失踪了。后来我们国家派了飞机，派了很多的救援人员进入罗布泊搜寻他，竟然就没有找到，就是到今天为止啊，也没有找到彭加木的这个遗体，所以也不知道他是活着还是去哪里了。那么因为这件事情，大家对罗布泊就更加觉得神秘了。那么罗布泊因为它过去都是水嘛，很美啊，但现在呢，那里边呢非常的干涸，所以就有了一些雅丹的地貌。更重要的是呢，罗布泊旁边呢有一个楼兰，这个楼兰古城就叫罗布泊，真的在全世界都非常的有名气。楼兰古城呢，其实是在西汉到东汉啊这个阶段中呢非常重要的一个西域的一个城市啊，它非常非常的发达，再加上呢楼兰的公主呢特别的美。但是后来呢，由于啊跟大汉朝的关系不是特别好，它为什么跟大汉朝关系不好呢？就是因为楼兰呢要派出向导给大汉朝的这些官员们带路啊，在那儿当向导，但是呢这些官员们对这个楼兰的向导呢又不够好，于是楼兰人呢就决定不给汉朝呢出向导了，于是汉朝呢就生气了，曾经呢还派人去把他们的一个国王给杀掉了。那所以呢他们两国就交恶了嘛，交恶之后呢，这个楼兰古城呢渐渐就衰败了。特别可怕的是在公元600年左右呢，突然这个古城一夜之间就消失了。关于楼兰古城到底是怎么消失的啊，现在有各种各样的传说，不过还没有一个定论。我倒期待我们亲爱的同学们，你们去了解一下这段历史，长大以后如果你喜欢，你可以去做考古学家啊，你可以去考古。后来呢，大概在100多年前啊，有一位瑞典人，他呢就发现啊，说中国这个地方呢过去啊一定是有很多很多的
啊，古物宝物藏在那里。于是他又去楼兰呢去探宝去了。当时他不知道这里叫楼兰古城啊，他去了一次中国，其实并没有太多的收获。第二次来的时候，突然呢就刮大风啊，然后他想找一个铲子，那向导呢就没有带这个铲子，他就非常着急，就想回去取这个铲子，他想挖地底下东西。但是在找铲子的路上呢，大风一刮，他就彻底迷路了，他和向导两个人也分开了。后来呢，这个向导啊，第一次发现了有一个地方有一个木架子，然后呢就把这个木架子的这个事儿呢就告诉了这名瑞典人，然后他呢非常敏锐，赶紧的跟这个向导就去看了。当时他们就发现了一个古城，但这个古城呢里边呢有很多东西啊，看上去好像还有生活的痕迹，当然一千多年过去了不可能，感觉这个城市好像是在一夜之间消失的。从那之后呢，这个瑞典人呢他就把一些东西运回了瑞典，所以现在我们很多楼兰的古物宝物啊在欧洲呢很多博物馆中在陈列。那么楼兰呢也成为现代很多考古学家必去的地方，他们要在那里考古。那大家长大了以后，我希望你们从现在开启一扇啊一扇知识的大门，然后能够呢为我国的考古呢做出更多的贡献。好了，那么这两个呢，罗布泊当年它也是一个内陆湖，也是咸水湖。据说当年罗布泊呢水量丰满的时候是非常大的湖，但现在很可惜啊，它干涸了。好，那现在我们要说淡水湖了。注意啊，这道题过去经常考，我国第一大淡水湖。以前在我小的时候上学的时候，第一大淡水湖是洞庭湖。那个时候呢，洞庭湖水量呢非常的多。注意啊，凡是淡水湖一般都是最后要汇入大海的。我们经常说江河湖海，江呢肯定是要汇入大海的，河呢就分内流河外流河，外流河呢也是要汇入大海的。那湖呢又分内陆湖和外流湖，外流湖呢也是要汇入大海的，所以洞庭湖呢它最后也是要汇入大海的。但现在啊，中国第一大淡水湖已经不是洞庭湖了，注意，现在中国第一大淡水湖是鄱阳湖，第二大淡水湖现在是洞庭湖。鄱阳湖和洞庭湖这两个湖，注意啊，它们和黄山和庐山的那个感觉差不多，都是几乎在同一纬度上。你们看，鄱阳湖在江西、安徽和湖北的交界，洞庭湖是在湖南和湖北的交界的地方啊。这两个湖呢，其实自古以来呢，都是很多文人特别喜欢的地方。比如说杜甫和李白在他们人生的最后几年都登上了岳阳楼，那岳阳楼下就是一望无垠的这个洞庭湖啊。尤其是杜甫写的那首《登岳阳楼》，第一句就是昔闻洞庭水，就是曾经听说过洞庭水很广阔啊，很辽阔，今上岳阳楼。然后说吴楚东南坼，乾坤日夜浮，他就说呢，吴楚大地就被这个洞庭湖啊帮分开了，然后说感觉乾坤日夜浮啊，感觉天地都是在这个水上漂浮的。可见当年啊，这个杜甫去的这个季节一定是秋季，因为秋天会涨水嘛，那水非常的满，所以他感觉到天地都是漂移在这个湖上的。那么洞庭湖呢非常的美，曾经说八百里洞庭，但这些年呢，洞庭湖渐渐的啊，它的水量在变少。好，那么这是洞庭湖，注意第一大湖是在江西和安徽和湖北的交界的鄱阳湖。湖啊，我们中国这四大湖都是外流湖，也都是淡水湖，这是指我们中国的四大淡水湖。那小朋友们如果记不住怎么办呢？我教你们一个方法啊，你看鄱阳湖啊，太阳里边有一个洞啊，洞庭湖里边又一个太阳，太阳是什么颜色的呀？红色的啊，洪泽湖的红虽然不是这个红色的红，但你可以呢这样想，如果你觉得这样想这个字怕记错了怎么办呢，你也可以想太阳里边有一个洞，洞庭湖，过了这个洞以后又一个太阳，太湖，这个太阳上很奇怪在发洪水啊，洪泽湖。所以你只要想象一下这个画面，甚至呢
你可以拿出一张图来，把它把想象的这个画面画下来，这样中国的四大湖你就一下记住了。好，我们再来给大家复习一下啊，中国的四大湖，第一，江西鄱阳湖，湖南湖北的洞庭湖，江苏的太湖和洪泽湖。其实中国美丽的湖很多啊，这是四大淡水湖，还有一个湖特别出名，你们还记得吗？就是在杭州。来，我们看看浙江的杭州，杭州有什么湖啊？西湖啊，对吧？我们知道呢，在西湖有很多的故事，还有很多的文人到了西湖呢，都去写下了一些文学作品。比如说苏轼在西湖就曾经写下了“水光潋滟晴方好，山色空蒙雨亦奇，欲把西湖比西子，淡妆浓抹总相宜。”那么在西湖呢，其实由于当年呢，西湖经常有的地方呢会淤泥特别多，然后那湖水不畅，后来北宋的苏轼他到了西湖这里呢，发动当地的人民一起呢把这个淤泥挖出来，然后呢在旁边专门筑了一道堤，人们把这个堤呢叫做苏堤。后来呢大家觉得这个苏堤啊建得太棒了，据说呢还有人就是为了感谢苏轼啊，从家里杀了猪，然后把猪肉都送给了苏轼，然后苏轼呢觉得大家很辛苦，又把这个猪肉呢给他做了，然后就是炸了以后又炖，炖好了以后呢就送给这些百姓们吃，这就是东坡肉的来历啊。如果大家想听这一段完整的音频呢，可以去听一下我的大语文课，大语文课程中专门讲了苏轼和他的一些故事。那么在西湖呢还有很多的文人也去过，比如说白居易也在那里当过官呐、啊，所以白居易在这里又修了一个白堤。那你看苏轼和白居易都在湖边待过。那我们的古人呢，他们会经常呢到这个湖边去看湖景。那么我们在湖边呢也经常会修建一些非常美的建筑，比如说刚才我说的洞庭湖，洞庭湖上有岳阳楼，因为洞庭湖旁边就是岳阳城。那在岳阳这里呢还有北宋文人范仲淹，他写了岳阳楼记，对不对？其中有两句名言说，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居庙堂之高则忧其民，处江湖之远则忧其君。好，那现在呢我们来总结一下啊，你看我们刚才看到了中国呢有很多的森林啊，上面这个八一就是东北的大森林，其实在中间呢还有很多，比如说神农架，那神农湖北的神农架这里呢也是一片非常美的大森林啊，还有很多地方，像海南有热带的雨林，也是森林啊。然后我刚刚说了日照这里有一个特别好的海边的一个大森林啊，大家去日照的时候一定要去看一看。你看，这是森林，然后盆地呢，我们的四大盆地，准格尔盆地、塔里木盆地、柴达木盆地和四川盆地，还有呢，可以注意一下吐鲁番盆地啊，因为吐鲁番盆地它属于地势，中国地势最低的地方在这里，爱丁湖啊，在这里。然后湖泊呢，我们刚才讲的比较多了，一个呢就是咸水湖，比如说青海湖啊。大家如果有世界地图的话，一定要去看一下哈萨克斯坦旁边的那个里海，它也是非常大的咸水湖啊。还有罗布泊，属于是已经干涸了的咸水湖啊。那淡水湖呢，我们中国有四大淡水湖，大家可以看看鄱阳湖，第二洞庭湖，第三太湖，第四洪泽湖。那我也讲了一个小的记忆的方法，那鄱阳湖，阳啊，太阳的阳，太阳上有一个洞，洞里又有一个太阳，这个太阳上在发洪水。哎呀，你看一下就记住了，是不是？鄱阳湖、洞庭湖、还有太湖和洪泽湖。好了，那么我们祖国啊真的是地大物博，你越学习越会觉得我们对祖国的了解不够。那现在呢我们看看我们的中国地图，小朋友们通过这段时间的学习，很多小朋友肯定对边上的这些省都记得很清楚，就是在鸡的腹部的这些省
常常呢容易把它们弄混了。你可以按照一排一排的来记，也可以按照呢比如说华东啊华中啊华南这样来记。那我自己呢通常呢会按照一排一排的来记。我有一个好方法，就是我看这个图，比如说甘肃，完了是宁，横着走啊，宁夏、陕西、山西、河北、北京、天津啊，这一溜，我就会呢在心中呢，眼前闭上眼睛就想，啊，甘肃，完了以后是宁夏，宁夏完了以后是陕西，啊，陕西完了山西，山西完了河北，河北包围着北京、天津，你把它这个在眼前想一遍，什么时候在你的心里边已经想象出了一张中国地图，那么你的地理就算学精通了。那今天的作业呢，就是请大家呢在我们的地图上用你喜欢的标记标出中国四大淡水湖，还有中国四大盆地，以及呢东北的这三块大森林。好了，那今天呢就是我们为大家带来的中国地理课，谢谢大家，下周同一时间我们继续相约，再见。